新疆缅甸两名张梯人都越南，大家好，我叫阮庄师，是一名来自越南的留学生。我有一个兴趣爱好，就是拍视频记录生活。今天正好又是周末，我想周游上海，与不同的人交流，亲身感受上海的魅力，更进一步了解中国的风土人情。那我们做一下今天行程的计划吧。早上人民公园，下午上海大学风行展，晚上豫园。但是我一个人去会比较孤单，所以我想叫上我的一个澳大利亚朋友，他是叫艾莉，他长得很好看，他的中文也很棒，所以我们开始我们的行程吧。人民公园是上海市民休闲娱乐的热门场所，老年人在这里互相交流，锻炼身体，还有他们超级有才华。谢谢。太好看，太热闹了。我们是唯一在这里最小的人也被拉上来一起表演。今天在人民公园看到了上海老年人的丰富多彩的生活。对的，然后他们跟我们聊天也很热情友好，对吧？很开心，是吧？你觉得他们的表演怎么样？挺好的，是吧？是，就是他们很爱美，穿得很好看，然后表演也很好看，是吧？我觉得最感动我的是他们很愿意跟我聊天，他们看到我是老外，我是外国人，他们就嫌弃我。然后他们听到我们会中文，他们更开心，他们更愿意去聊天，就非常的 nice， 非常的善良。我能感受到他们对自己的国家充满的热爱和自豪，很热情，感染力。外国人来了以后吧，他有的时候外国讲究卖艺，我们中国人讲究献艺，所以一整来了以后吧，他给钱，我就说了一句英语，我已经学了一句，叫 enjoy myself， 我是自娱自乐，我也不是为了要钱。现在我们转移到下一个目的地，上海大学凤琴展。耶、是不是很热闹，是吧？是啊，就感觉很多国家的朋友们在一起，就大家都是朋友，都是一家人，是吧？下午我们来到学校的风情展区，这里聚集了来自50个国家的学生，他们身穿着传统服装，展示着自己国家的文化和语言。外国朋友们通过与他们交谈，用汉语与世界沟通，体验了跨文化交流的魅力。没有去过韩国，没有去过马来西亚，但是我们来中国能见到马来西亚人，能见到韩国人，真的是太开心了。韩国人，你会说中文吗？应该吧，应该会说中文。汉语很有全球性的一门语言，我们共同用汉语交流，增进彼此的理解和友谊。善良，善良，热情。所以你觉得在中国很舒服吗？是的，就比较亲切的那种，就比较 friendly， 就是很友好，友好的，很想帮助大家。对。我中文还行，还可以。你学了多久了？难不难呢？我觉得中文很难，我学中文学了4年多了。快4年，还说那么好，真的很还行。上海有很多的机会，可以认识很多的外国人，在这里非常非常开心。我真不想回家，我留在上海。对啊，我要在那个中国找工作，找老公。快乐一万年是今天。
是一天，天天都是好天。日出头落月明一眼，我看见艳阳天。来自马来西亚的天天好天送给大家。与国际朋友一起度过了愉快的时光后，我意识到要真正领略汉语和文化的魅力，还需要更深入地体验中国的传统和历史。因此，我决定去豫园，这是一个有着传统文化特色且充满诗意的地方。是上海最具标志性的旅游景点，很多人来这儿逛逛，欣赏花灯，拍照留念。大家逛逛街，两边都买很多吉祥的纪念品，满满中国特色。姐姐，请问这个是什么？宫灯布呀。哇，很好看。其实就是起个吉祥场所的意思。好，谢谢。在这美丽传统的建筑中，我深刻感受到中国传统文化的魅力，也感受到中国人对自己国家的传统文化是非常热爱的。在与中国人交流，穿上中式小裙子，我逐渐融入其中，感觉自己越来越像中国美女了。细节看能感受到上海是一个懂浪漫的城市，道路都以很多城市命名，其他城市的人来工作生活都能找到家乡的身影。今天收获满满，遇到很多热情的人，我心情很开心，我想把我的喜悦和幸福传递下去。我正好也正在点饮料，我想多点几杯送给辛苦工作的人。外卖到了，外卖。你好，你好，我今天心情很开心，所以就多买了几杯，我想送给你一杯，祝你工作加油哦。啊，不用不用，我就多放这边，不用了，谢谢你啊。啊，你拿吧，送给你的。啊，谢谢，好，加油加油，好，谢谢，加油加油，请等外卖。叔叔您好，您工作累不累呀？我们的上班我刷卡。今天我有很开心的事情，所以我想送给您一杯，祝您工作愉快。嘿嘿，水果，谢谢，结果制的，谢谢啊。还有叔叔，对，叔叔们，叔叔您好，送给你。祝愿每一个国家，每一个可爱的人，眼里有光，心中有爱，都能实现自己的中国梦。